位台湾国的先进好朋友，大家午安，大家好。谢谢，今仔日足欢喜来到这，我是怡珍，非常荣幸代表新传文化基金会来甲大家介绍风靡世界的新闻艺术团。是我感觉各位甲新闻艺术团的理念有一个共款的所在，大家拢是真有使命，要来奉献，要来付出，毋是为着家己，是为着阮的环境，为着大家。 啊，新闻艺术团这个时代嘛是共款安尼哦。在座敢有各位好朋友有人有看过新闻的无？有啊，哇，这大哥真好。无错，新闻的演出，伊毋是法文讲，也毋过伊真珍贵的所在是啥物呢？伫演出当中，你会看到全世界无一个演出甲演出的。法文讲修炼人，伊受着迫害，伊受着打压，啊毋过因坚持伊的理念。 因这种现代修炼人的故事，只有伫新闻演出的会场，你才看会到，这是非常珍贵的所在。啊，下来我来大家简单介绍。我再来一下吼。真侪人伫咧看过新闻了后，吼，拢甲前台师大艺术学院院长张清龙教授有共款的感觉。张教授伊讲，这是一世人看过上好的表演。 啊，新闻的表演到底有偌好看咧？这大哥伊看过，啊，毋过其他好朋友无看过对无？所以阮即摆带各位来欣赏一个新闻艺术团儿童意义甲儿童艺术非常精彩的介绍影片。介绍我来这，然后我就来了，因为我特别喜欢跳舞。从小时候7岁我就跳过芭蕾舞，也学了古典舞，但是就是一种不一样的关系嘛。哇，这个遮尔水的台湾查囡仔，伊足爱跳舞的，因为新闻互伊一个国际舞台，伊爱跳舞，伊参加着新闻，所以伊会当伫个全世界上世界顶级的国际舞台来表演来演出。 伫个遮演员当中，按台湾的做囡仔是无输任何国家的人哦。而且伊因为参加新闻艺术团，更加愈温柔。其实有观众朋友吼，伊讲吼，来看了新闻以后啊，伊非常的感动。为虾米咧？伊讲进前因兜有2只虎，啊2只虎为啥物好啊？因太太甲因走囝啦吼。啊，伊查来看了新闻以后啊，哇！伊讲早知影就较早带因来看，因为因兜即2只虎啊，变做小猫咪啊。 吼，以后变做足温柔的，所以阮现场的好朋友大哥，恁兜若有好的吼，带伊来看新闻，会改变哦，吼。啊，新闻的演出吼，通常讲4大特色，除了万标女德以外，哇，伊阁有一个非常精彩的现场伴奏的新闻高雄乐团。哇，这个乐团真无简单哦，伊是伫咧西洋高雄音乐的基础顶悬来加入着东方的音乐。 哇，这是真正无简单，2种完全无同的音域，要甲融合做伙，全世界只有新闻高雄乐团成功来完成哦。哇，这个音乐真侪观众朋友听了以后，拢非常的感动，甚至有人讲听着这个音乐吼，会感觉使人吼加活10冬。这个音乐有偌好听，大家是毋是真想要听看卖啊？吼，要听吼，啊，毋过无遮紧互恁听啦。该甲恁介绍一下，新闻高雄乐团哦，伊真正是非常的顶级。伊伫咧2012年啊，已经开始独立的世界巡回演出。即摆我看到画面中，这是所有音乐家拢望向要徛起。Pero he tenido la oportunidad. 看袂到美丽舞蹈，伊看袂到美丽服装，伊敢若会当听到音乐。 也毋过，伊非常的感动。伊讲这是一世人伊77岁吼，77年来捌听过天籁之音。我相信，遮尔好的文化艺术，阮比你较有福气。阮毋仅会当听着音乐，阮阁会当用阮的目睭来看，看着遮尔水的舞蹈甲服装。接落来就爱甲大家来介绍啊，新闻有令所有观众都赞叹的服饰，每一领都是专业手工制作的。 每一领拢亲像是艺术品共款，拢是一针一线手工来制作。伫咧韩国有一个有名的服装设计师，伊连续来看了2场的新闻，
伊为啥要看两届啊？伊甲记者讲啊，昨昏我来啊，今仔我搁来啊，将来无一个演出会当使我连续看两遍。我为新闻比例服装来陶醉，而且伊第二届来观赏新闻时阵，搁特别来穿着正式的韩国服装来表达伊对新闻服装的喜爱甲敬意。哇，刷来这位吼，嘛是国际有名的哦，伫咧印尼真有名的一个服装设计大师叫 Henry Dasono 博士。伊对印尼吼专工坐无人机，带着20几位的好朋友来到台湾看演出。为虾米要坐无人机来台湾啊？因毋定是印尼哦，马来西亚、新加坡、泰国、香港，这些所在拢看袂到新闻，因为新闻无去伊遐演。新闻对纽约、美国。规团100几个人坐无人机是来到台湾做演出哦，所以阮真正足好去的。哇，这个 Henry Dasono 啊，伊咧看到新闻了后，伊讲，哇，新闻的这个艺术团吼，就亲像是一针一线定制的手工服饰，是艺术，真正的艺术。而且伊迄届咧，伊来看的时阵是伫台北看，也毋过伊看了以后，就甲记者讲啊，后一届伊若来看新闻，伊一定要来高雄看。大家敢知影为虾米？拢是高雄的乡亲吼，因为伊讲啊，伊感觉吼，高雄人互伊印象特别好，因为高雄的人热情、善良、搁温暖，这是阮高雄人家己拍一下谱啊！好听声吼，拢传到海外去吼，这真正是真好的代志。啊，新闻吼，毋定是安尼，伊还阁有一个非常精彩的，就是伊的舞台背景，伊是高科技的立体动态天幕。会当树立舞台顶的演员甲剧情完全的结合，虽然有身在其中的奇妙的感受，你毋免挂 3D 眼镜，现场你就有 3D 立体的效果哦。这演员伫咧舞台顶甲天幕之间会当飞入来，甲飞出去，无掉任何的钢丝，完全是真功夫甲科技的结合。哇，这足神奇的，这一定要你伫现场才会当感受到。啊，这个大家敢知影？伊毋捌，啊，毋过伊代表的，恁大家应该知影，世界上电影史上票房上介好的3D 电影，大家知影第一出《阿凡达》吼，对，伊就是《阿凡达》的设计制作总监督。伊伫咧美国看了新闻以后啊，伊讲哇，俄罗新闻充满着诗意，而且伊表示伫咧新闻当中，伊找着后一部《阿凡达》的灵感。新闻的演出感动了世界100万的观众。也是因为伊演出当中吼，完美的艺术表现，伊当中敬天重地、天人合一，才高尚的美德，这是真正使世界遮的观众朋友非常感动的所在。世界的纽约是大家知影，艺术之都，世界的艺术中心，林肯剧院，顶级的剧院，伫遮的剧院当中欣赏到新闻的遮的观众，因看了以后是偌感动嘞，咱请伊来甲大家做分享哦。It was classic, it was culture, it was beauty, it was personified magnificence. How visually compelling it is. It's absolutely spectacular. We see a lot of shows here at Lincoln Center, and this was right up there with them, and the best of them. 大家知影，阮台湾其实有真侪使人骄傲的所在，啊，其中一项嘞。世界公认吼，全世界保留着传统文化，中华传统文化上好所在是倒位？就是台湾，无错。毋是对啊，是按台湾，这是咱台湾人的骄傲。其实你看伫咧韩国吼，因讲孔子是韩国人，啊，孔子敢是韩国人？毋是嘛？啊，大家为啥要唱是讲伊是韩国人？因为伫咧世界，伊是吼公认的，他传递给我们的讯息，仁义礼智信，这是一个。正面的道理，啊，这些讯息伫咧新闻当中，我拢看会到。大家知影黄俊雄的布袋戏吼，轰动台湾，惊动世界，啊是为虾米？伊技术足好吗？其实吼，伊有一个内涵伫咧内底。黄俊雄的爸爸黄海大先生啊，伫咧黄俊雄细汉的时阵，因大家要演出进前，伊拢甲黄俊雄讲，按今仔演出当中，若是无忠孝节伊个故事，咱就莫演啦。所以咧。黄俊雄的布袋戏到今仔日，伊会当安尼轰动世界，吼惊动武林，会当安尼讲啦吼，是因为伊有中华传统文化内涵伫咧内底，这甲新闻的表达是共款的。
新闻的演出，伊无宣扬任何一种宗教，啊，毋过伫个世界，无共宗教、无共信的人，拢来受着感动，而且真侪人拢伫个新闻当中，因感觉看到天堂，看到天国世界。伫个美国有一个牧师，伊连续几来当拢来观赏新闻。为虾米即个基督教牧师逐工拢要来观赏新闻呢？阮请这牧师亲身来甲大家做分享。基督教牧师万尔斯是神韵的老观众。2月19号，美国神韵艺术团第3次莅临纽约州罗切斯特，再次给他带来神奇的体验。我们来看报道。基督教牧师理查德·迈尔斯已经多次看过神韵演出。他说：“人们需要神韵开创的崭新世界。” Shenyang is kind of on the cutting edge of a new world. We really are in need of a new world, a world that's not violent, a world that's not oppressive. And Shenyang has chosen to use beauty and the tradition of Chinese dance and music. 演出中一幕幕天堂盛景都加深他的信念：天堂与我们并不遥远。各位好朋友，亲身来体会咯。哇，要安怎来体会？来报告各位一个好消息咯！新闻艺术团明年3月会来台湾巡回演出咯。演出的时间是3月初4到4月12，伫个全台7大城市隆重演出。新闻每年是第9年来台湾演出咯。你敢知影伊每年首演的城市是对一个城市？外面要看卖啊无？海高雄，无毋对，9年来第1届哦。哇，我感觉这真正无简单，9年来第1次将伊的首演来献互高雄。大家知影一个艺术表演的演出啦，大家上界期待的就是首演。即届竟然将伊的首演献互咱高雄。以前人讲高雄是文化沙漠，即摆毋是啊哦，国际顶级的艺术表演就要来做高雄做首演吼。咱高雄其实今年过了真辛苦啦吼，大家知影经过试爆，其实大家拢真伤心即款的代志来发生。毋过古早人嘛有讲啊。经过重大的灾难之后，我们行过来，顺利行过来，我们一定会迎接到美好的未来。没错，因为每年3月，高雄都会迎接到神韵艺术团2015年的首演吼。演出的时间是3月初4到3月初9，伫个高雄市立文化中心这笔馆来演出咯。吼，伊的票价是5000块到1200块一间。伫个年代卖票系统 ，7 全家、来福 OK 便利商店，你都会使选择位买到票。当然，阮今仔日来到现场的文化义工，嘛真欢喜，当替各位来做建议，要安怎来选择位是上好、上适合各位的哦。大家敢知影，新闻演出也是非常的美丽，非常的好看，伊阁有真侪教育的意义伫个内底。今年2014年新闻来台北演出的时阵，新北市的教育局长呢林腾蛟林局长，伊来看到新闻以后，伊个大力推荐。为啥伊要大力推荐呢？而且伊亲身来甲大家说明一下。台湾新北市教育局长林腾蛟夫妇一同观赏了24日下午美国神韵纽约艺术团在台北国父纪念馆的演出。大力推动艺术教育的林腾蛟表示，神韵从音乐、舞蹈、服饰与动态天幕均呈现了高水准的艺术表现，而内涵中所传达的忠孝节义等传统价值，也达到品德教育的效果，鼓励新北市的师生与市民。的师生以及我们新北市的市民，这是一场值得来看的这个表演啊，也是呢一生呢不可错过的啊！欢迎大家，鼓励大家至少来看过一次。新唐人台电视蔡兆文、李晶晶、台湾台北采访报道。哇，教育局长讲，一生一定要看一次。头拄仔迄个新冠的董事长讲，伊每一单都非常的期待。其实新闻的演出。真正是老少咸宜，你若带时势来看，对细汉来培养伊忠孝节义、仁义礼智信，这传统理念、传统观念。所以伊若大汉以后，不管伊伫各行各业，伊拢会当做一个正直的好人。啊，带迄时代来看，安尼时代甲阮请养遮大汉真辛苦。伊敢有看过天堂世界遮尔水的美丽景致？无。伊敢有看过仙女下凡的跳舞？无。所以有孝时代爱趁早。爱照顾时势，嘛爱趁早，带时代时势做伙来欣赏新闻，这是咱上好上好送互因的新年的礼物。家己嘛辛苦一单啊，为了家己上好的礼物，就是新闻晚会，因为这是真正是对咱
人对咱个社会有真侪真正面的意义，所以阮真正真心来甲大家做推荐，遮尔好的演出，希望大家拢来支持。因为咱台湾世界拢知影，阮是保留着传统文化，安尼善良，安尼温暖是全世界通人知的。所以，遮尔好的文化艺术，对美国来到台湾来演出，遮尔好的文化，阮大家做伙来甲支持，大家讲好唔好？好。阮台湾国真心好，大家大家拢知影有好，因为是太好诶。啊，即摆阮是有一张作为文化中心伊座位图吼，大家会当参考一下。伊即个绿色部分吼，就是已经卖票卖了啊。阮来甲大家推荐，毋是讲新闻的票卖了无好，新闻的票是卖了就好的哦。啊，伊这是拜六下晡的卖票的状况吼。啊，即摆剩有涉水的所在是阁有侪位。啊，这是拜六下晡。那当然，阮会希望讲各位若要来支持新闻，阮是建议，除非你的时间真正是无法度超伫平常日，无吼，阮是建议各位会选平常日的下暗来欣赏新闻。为虾米咧？因为假日咧，伊敢若3场尔。咱知影，咱屏东无演，台东无演。台东的观众要看新闻，爱坐游览车搬山过岭来到高雄，伊才看会到。所以假日的票，阮拢是尽量希望讲留互遮外县市的观众朋友来欣赏。啊，当然，阮高雄在地咧，阮选平常时暗时，当然嘛有一个足大的好处，因为一张票差400箍。哦，啊，若带几家伙仔来，你若讲10个人，你就差4000箍，这当食大餐啊啦，吼。啊，当然，阮今仔来文化义工，阮嘛是真心咧甲大家推荐甲建议，啊，大家嘛是会当用家己上适合的时间，吼，大家来当做选择。像每一当来台湾吼，拢是造成非常大的轰动，伊拢是票房的冠军。今年2014年37场是中场来破关的迄个情形，啊，2015年还未开始进行演出吼，收的票伫咧高雄已经将近要60成的票卖出去啊。所以大家今仔听到即个好的讯息、好的消息，爱把握即个机会，吼，阮现场的文化义工拢真欢喜为大家来做建议、来做服务。啊，今仔日阮嘛真欢喜、真荣幸代表新传文化基金会，将新闻的美好来介绍大家，相信新闻纯真、纯善、顺利演出，绝对是大家客家热烈观赏的心灵的艺术表演。伫咧遮要甲大家拜一个早年，吼，祝大家羊年行大运，羊年发大财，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感谢。